大家好，今天是6月2号，我先请周航给我放一下袁腾飞的讲话。大家好啊，这两天呢听说了一个新闻啊，就是这个俄罗斯啊大肆的庆祝爱辉条约签订164周年啊，这个网上这个图片也铺天盖地啊，好多中国的这个微博的网友什么的也都发了微博了，大肆的庆祝，那阅兵式啊，然后什么的花车游行啊，又放烟花呀，然后什么少先队员，就类似于少先队员的那个啊，也上街去庆祝啊，等等等等啊，搞得反正是非常热闹啊。那么这个不知道大家这个中学历史忘光了没有啊？这个爱辉条约是怎么回事啊？大家还记得不记得啊？1858年的时候啊，这个俄罗斯呢借着英法侵略中国，第二次鸦片战争爆发啊，所以呢趁火打劫啊，然后呢就是在这个黑龙江上呢出动炮舰威胁啊，强迫黑龙江将军奕山啊跟他签订了这个对于中国来讲是丧权辱国的不平等条约，就是中俄爱辉条约。爱辉条约呢就把中国黑龙江以北外兴安岭以南60万平方公里的这个领土呢就夺占走了，对吧？那么这60万平方公里呢就相当于今天的一个乌克兰这么大，对吧？本来黑龙江是中国的内河，那经过这个不平等的爱辉条约，咔嚓北极熊上来啃了一口，啊，这个60万平方公里被弄走了啊，被弄走了。这样一来，黑龙江就变成了中俄两国的界河啊，俄国人就获得了黑龙江的航行权。另外呢，爱辉条约还规定乌苏里江以东，包括库页岛在内，40万平方公里的领土由两国共管，直到2年之后啊，1860年这个中俄北京条约签订，那这40万平方公里就也被老毛子给占走了啊，等于这个俄罗斯通过爱辉条约和这个北京条约这两个不平等条约，割让了中国100万平方公里的领土。原本我们中国在东北地区是有入海口的啊，现在咱们看对吧，说中国这个东北是没有入海口的，对吧？原来我们在中国在东北是有入海口的，黑龙江乌苏里江的入海口都在我们手里，是吧？这个两条江全都是中国的内河的，结果呢通过这两个不平等条约啊，100万平方公里的领土丧失啊，然后这个中国在东北呢就没有了入海口，黑吉辽3省就都被局限在内陆里边了啊。所以如果这入海口还在中国手里呢，现在对于东北地区的贸易的发展是有很大的帮助的啊，但是现在就没有了啊。那么老毛子他隆重的纪念这个条约的这个签订，对吧？那么这个首先咱们要解释一下这个条约呢是怎么签的啊。你要说这个条约怎么签啊，我们必须得从这个老毛子的这个侵略扩张谈起啊。我们大家都知道啊，沙皇俄国啊，它的前身啊，实际上就是莫斯科大公国啊，它原本呢就是在这个东欧腹地的一个内陆国家啊，内陆国家，而且呢只是无险可守，一个平原之上四战之地啊。结果这个莫斯科的大公伊凡们啊，借着给蒙古金帐汗国收税的机会，壮大自己的力量，不断的向外扩张啊。那他扩张的对象就是一路往东，一路往这个西啊。你比如说往西，他攻灭了这个基辅大公国呀，攻灭了这个诺夫哥罗德公国呀，攻灭了特别尔公国啊，往东就是后来攻占什么喀山汗国呀、阿斯特拉罕汗国，一路就往西去。但是呢，当这个沙皇俄国建立之后啊，由于什么波兰呐、什么瑞典呐 这些个强大的这个欧洲国家的阻碍啊，它向西发展是受阻的，因为毕竟它是一个落后的封建农奴制的国家，跟那个已经资本主义化、开始资本主义化的欧洲相比，它很落后。所以怎么办呢？就开始一直向东发展啊，越过乌拉尔山、乌拉尔河，就进入到亚洲，开始向东发展。因为这个广大的这个北亚草原、森林这些地带，大部分都是无主的荒地啊，而且呢，那个地方呢，即便是生活的那些个人群啊，像这个雅库特人呐、楚科奇人呐，这些人其实也很落后，基本上还处在这个部族时代，对吧？所以俄国人用一点这个什么所谓的这个囚犯呐、什么这些个这个冒险家组成这个探险队，对吧？就能够这个占领很多的领土啊，一路向东就到了这个雅克萨啊，一路向东就到了黑龙江流域的雅克萨，就是他就要找到出海口啊，黑龙江的这
个出海口，那要找到就通往太平洋的这个出海口，所以就一路向东就到这儿。那他到这儿的时候呢，是正赶上什么呢？就是大清入关啊，这个忙着这个平定关内啊。因为大清入关之后是入关是1644年，南明政权彻底灭亡啊，是1662年啊，就是郑成功收复台湾的那一年，永历皇帝出逃，这南明政权灭亡啊，等于大清用了18年的时间，到康熙元年，康熙2年才算把南明镇压下去，所以。清军的主力入关啊，在跟南明争天下，东北地区虚悬啊，所以他就没有这个能力去对这个东北地区进行有效的管辖。在康熙年间啊，整个东北地区的人口，整个东北地区出了山海关往北，整个东北地区的人口只有16万6千人啊，大部分都已经入关了，就16万6千人，其中。就咱们讲的被俄罗斯割让的这100万平方公里，这所谓的外东北地区100万平方公里，只有21000人啊，那就是5平方公里才一个人。你想这人口密度低到什么程度？所以在俄国人看来，这就是无主的这个荒地嘛，对吧？因此呢，利用这个从明末到这个大清入关之后啊，这个顺治年间啊，这个大清主力在那个南的入关南进的这个过程当中。俄国人就开始在黑龙江流域大肆的扩充，就建立了什么尼布楚啊、雅克萨呀、啊、这些堡垒啊。然后等到这个康熙皇帝继位之后啊，康熙皇帝一代英主，雄才大略啊，平噶尔丹、平三藩、平收复台湾等所有的这个大事儿干完啊，转过头来啊，要把这龙兴之地安定，所以大清出兵就爆发了这个大家比较熟悉的1685、1686两次中俄尼布楚之战。啊，中俄尼布楚战的这个清军调集的都是这个八旗兵的精锐啊，包括这福建的这些藤牌兵啊精锐，而且呢人数呢也比这个俄军占优啊。第一次呢清军大概有2000多人，俄军呢是700多人，第二次呢清军是3000多人，俄军呢是800多人，但是俄军很多都是那种就武装居民啊，武装当起来的居民，是探险家什么这些人，而且那会儿呢俄国人在火器上也没被清军占什么明显的优势，对吧？顶多就是他有碎发枪，对吧？但是你说这个炮的口径啊什么的，而且碎发枪大家也知道也是比较落后的，那这装弹也很复杂，比较落后啊，所以你一排枪打过去，人家这个大清兵就冲到跟前来了。所以呢，两次雅克萨之战都以这个俄国的惨败而告终，特别是第二次雅克萨之战啊，连俄军的这个总头目托尔不金上校都被击毙了啊，所以这也有说是击伤得坏血病死的，甭管怎么说，反正是因为这死在这儿了啊，死在这儿。这样的话，1689年签订了中俄尼布楚条约啊，这是中国第一次跟外国正式签订这种领土条约，以前没有，对吧？汉朝没跟匈奴签过什么边界条约，唐朝也没跟突厥签过，明朝也没跟蒙古签过，这是第一次签这个条约啊！签条约规定啊，两国的边界线画在哪儿，而且这个条约也是第一次在条约中出现中国的字样，是吧？就是这个咱这个条约画啊。咱两国划界是俄国跟中国划的，不管你以后政府怎么更迭，我是跟中国签的，不是跟中国的某一朝政府签的啊，也就是说它应该一直有效啊。当然了，这个俄罗斯人呢是很不讲武德的啊，他欺负这个中国人呢，这个没有什么就外交的这个背景吧，也没有什么外交的经验啊，特别是当时康熙皇帝派自己的宠臣啊大学士索额图去谈判。啊，索额图呢嫌那儿太冷了，你想那家-560度太冷了，就没有参与划界国界线，他就没划，提前就回京了。啊，真正主持大清跟俄罗斯谈判的，实际上是两个法国传教士张成白晋啊，就是献金鸡大双治好康熙病的那个人啊，康熙皇帝特别宠爱的俩人，这两个人懂拉丁语嘛，是吧？那个俄罗斯人也懂拉丁语，你得跟他交流啊，你得跟人交流啊，是吧？所以最后这个中俄尼布楚条约。它的这个文本啊，就它的正式文本是用拉丁、俄、汉、满四种文字抄写出来的这个条约啊。这个条约呢，它就规定中俄两国的边界以额尔毕齐河、格尔古纳河啊往东至海为界啊。格尔毕齐河、额尔古纳河往东，外兴安岭以南，这是中国的领土啊，这是中国的领土。外兴安岭以北，格尔毕齐河、额尔古纳河以西。是俄国的领土
按说啊，这个条约应该算是一个比较公平的条约，因为中国人呢确实也没有管过外兴安岭以北、额尔必齐河、格尔古纳河以西的地盘，也没有管过啊。有人说像这布里亚特什么的，那些地方都划给俄罗斯了，布里亚特蒙古人就划给俄罗斯了。啊，这布里亚特蒙古人其实在元朝的时候，他都属于这个。就没被这个蒙古划到这个什么都亲蒙古、都尔本蒙古这本部都没划过来。至于说贝加尔湖划给俄罗斯了，说那个苏武牧羊的地方，苏武到底是不是跟那儿涮的羊，没人知道，是吧？有人说是贝加尔湖，还有人说是呼伦湖和贝尔湖。我也觉得应该是这个呼伦湖和或者贝尔湖。那贝加尔湖那多老远，走的那就累死了，这不可能的，在那个年代。是吧？所以就是说，你甭管怎么讲，这个条约还算是比较公正的啊，就规定这外东北是中国领土啊，是中国领土。但是这个条约签订之后，啊，俄罗斯沙皇当中唯二享有大帝称号的彼得大帝和叶可捷琳娜大帝多次表示，尼布楚条约是俄国历史上最丧权辱国的不平等条约，俄国一定要拿到黑龙江的入海口啊，然后这头。贪婪的这个北极熊就在这个舔伤口啊，磨爪子，就磨刀霍霍，准备对中国下手。一直致力于反清的工作，最重要的目的就是趁乱占领这个外兴安岭以南的土地。可是呢，这个他一直也没赶上机会啊，再加上这个俄土战争啊、拿破仑战争啊，什么各种各样的战争爆发。俄军呢，就是一直忙于在西线的作战啊，跟土耳其啊，跟拿破仑、法国呀、啊，或者在欧洲什么争霸呀。我听过这个，这个什么七年战争、第零次世界大战，这大家都听过这个故事啊，就把外兴安岭这边的事呢就放了吧。一直到1853年克里米亚战争爆发啊，这结束，然后呢，到1855年俄国战败。是吧？这个失去了黑海的驻兵权，等于在克里米亚有多大脸现多大眼，就跟今天在乌克兰一样，是吧？这么一来的话，这个外兴安岭这事儿就重视起来了啊！趁着大清跟英法作战，国内呢又有太平天国之乱啊，所以俄国呢就出兵抢走了黑龙江以北、外兴安岭以南60万平方公里的土地，逼着黑龙江将军奕山。这奕山呢就是。大家看过那个雍正王朝里边的14爷啊，就是跟雍正这个争皇位的这个啊，一母所生的啊，14爷啊，抚远大将军是吧？是他的玄孙。这哥们在第一次鸦片战争的时候，以敬义将军头衔出镇广州啊，就被这个英国人吓破了胆。但是后来他去做夷陵将军的时候，在夷陵还是大破浩瀚韩国啊，以这个几千人的兵力大败浩瀚韩国几万人的兵力啊，就说明这个虽然跟英法这些先进国家没法比，在亚洲大清还是一等一的，战斗力还是一等一的啊。现在呢，他调任黑龙江将军，这个时候他年事已高啊，然后这个就有这个恐洋的这种心理，是吧？这个在广州城内被洋枪洋炮吓坏了，所以一看这个俄国人来者不善，军舰航行在黑龙江上，就同意了这个签订这个不平等条约。这么一来啊，这个100万平方公里的领土呢就出去了。俄罗斯说，你只要签了条约，我给你枪炮啊，我帮着你呢去打英国、打法国，甚至我帮你镇压太平天国啊，说我给你10000杆洋枪、600门火炮啊，我帮着你去镇压太平天国啊。所以这样一来呢，奕山呢就也同意了。但是奕山这是自作主张，未经请示朝廷他就签了这个条约。那么这个其实俄国呀，他根本就是个骗子，嘴炮啊，口惠实不至，是吧？他刚打完克里米亚战争，输的底裤都掉了，他哪有武器来这个支援这个就是给奕山什么给大清，根本就是骗子。而他的武器什么样，在乌克兰已经证明了，是吧？那不灵啊，所以大清中央朝廷自然不认这个条约，特别是这个当时主政的六爷肃顺，是吧？就是这个肃老六啊，勃然大怒，当着这个俄罗斯公使的面，把这《爱辉条约》的文本扔在桌上，说一纸空文。那同样的这个。奕山革职啊，宗室奕山革职。但是呢，到了这个1860年，是吧？英法联军打进北京啊，文宗显皇帝仓皇北守，到了热河啊，连圆明园也烧了，不平等条约也签了，形势比人强了，没办法啊。所以俄罗斯、美国趁火打劫，强迫大清分别签了中俄北京条约和中美北京条约。那这么一来的话啊，这个。北京中俄北京条约一签，就大清就承认了爱辉条约，并且呢宣布尼布楚条约废止。这么一来，100万平方公里的领土啊就没了，是吧？伟大的革命导师马克思曾经就这件事儿发表评论啊，说这头贪婪的北极熊，他们不费一兵一卒一枪一弹，
就得到了一块面积相当于两个法国、四个英国、七个捷克、24个瑞士这么大的土地和一条像多瑙河一样长的河流，那它就是黑龙江嘛。那这是，所以你说这《爱回条约》为什么现在俄国鬼子这164年他要隆重纪念啊？咱不知道他是不是年年纪念啊？因为164也不是个整数，是吧？是不是他年年纪念，是吧？也可能他年年纪念，以前咱没注意到，是吧？哎，这回他这闹的动静有点大了呢。因为这个条约对于俄国人的意义来讲，《爱回条约》就是他们自己的努力。啊，转不平等条约一扫这个克里米亚战争惨败的阴霾啊，哎，所以我们树立了我们这个大帝国的形象啊，我们失之这个东隅，收之桑榆啊，你别看我们打是吧，打不过英法联军，我还打不过你吗？这就是茶馆的那个二德子，就那个是吧？你别说我打不过英法联军，我还打不过你吗？你看我这。是吧？虽然克里米亚那儿我输了，可我没掉一寸地儿，我只不过黑海舰队没了，那玩意儿经常没，无所谓啊，只不过出不了这个黑海了，本来也出不去，是吧？把这边我弄了100万平方公里，出不了黑海，我出黑龙江，我进太平洋了，我可以建太平洋舰队了，你这玩意儿是吧？所以牛逼啊，这个非常开心啊，俄国人开心，所以这个当时的俄国西伯利亚总督穆拉维约夫，他的像就立在这个今天的弗拉迪沃斯托克什么这些地方，印在俄国第二大面值的5000卢布上，那就是穆拉维约夫的像啊。所以中国人有时候去俄罗斯旅游，你拿着那5000卢布啊的现金的时候，你那推吐口吐沫团团的递给他啊，那就是穆拉维约夫像啊，他叫阿穆尔伯爵，对吧？阿穆尔就是黑龙江啊，就是黑龙江阿穆尔河，俄国人叫阿穆尔河，就是他啊，5000卢布合人民币300多块呢，你想想是吧？所以他这个就是赤裸裸的侵略，结果他现在还纪念，是吧？那么这个俄罗斯啊，现在公开了庆祝这件事儿，可以讲是对中国人民极大的侮辱啊，以及对这个历史最大的歪曲啊。咱们说点难听的话。是吧？你这个占了便宜了，那您吃就完了，别对着这个饿的人吧唧嘴儿，啊，你这就太啊。然后我也听好多人讲啊，说那个都是历史的旧账了，那是前朝的前朝签的条约，那无所谓，而且那地方在历史上中原王朝也从来没有管过，这个俄罗斯占了不要影响今天中俄友好的大局。这话简直就怎么说呢？就让人就是无力吐槽了啊，就都懒得反驳你。那你要照你这么说，马关条约也是大清签的，也是前朝的前朝签的，那台湾不应该收回来吗？是吧？那个这个南京条约也是前朝的前朝签的，那香港不应该收回来吗？那个澳门那是前朝的前朝的前朝了，是吧？那明朝都就割让给这葡萄牙了，你为什么本朝要收回来？这胡扯淡呢，对吧？台湾在历史上中原王朝管辖过他吗？也没管辖，最早管辖不就清朝设台湾府开始管辖他吗？以前也没管过。新疆、西藏、青海是吧？青海这中原王朝都没有管辖过，汉族农耕政权都没有管辖过这些地方，难道中原王朝汉族政权没管过就都应该让他出去？你这才是赤裸裸的汉奸言论嘛，卖国贼言论是吧？所以这个简直是就不可思议啊，不可思议是吧？咱们这个不能搞这种双标啊！一提起日本的侵略啊，这个忘记历史就意味着背叛；一说俄罗斯纠缠历史毫无意义，这太双标了，是吧？邓小平同志就讲过这样的话：近代历史上对中国构成最大伤害的国家，一个是日本，一个是俄罗斯。这个前世不忘，后世之师，这都应该牢牢地被中国人记住。好啊，关于《爱回条约》呢，咱们今儿就聊这么多啊！欢迎您订阅我的频道，加入我的会员，谢谢大家。好，这个我再介绍一下，袁腾飞。袁腾飞呢，也是我的大学的校友。我的大学呢是北京师范学院，后来改成首都师范大学。哎，我昨天放的那个，前几天放那个石国鹏，那是我中学的校友，北京四中。而且袁腾飞和石国鹏，他们都是首都师范大学的，从大学来讲，都跟我都一样，都是校友。我再给介绍呢，在2016年，当时的，那个网信办的一个头，我不认识他，他叫蓝斌强。他说，今年10月1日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67周年的喜庆日子，大陆人民这天都在喜气洋洋地欢度这个节日。可是
大陆中国人民大学社会学教授周孝正却在台湾歇斯底里的诋毁祖国，给大陆人民添堵，令亿万人民愤怒。2016年10月1日，他就说，他是据台湾联合报昨天，就是2016年10月2日，据联合报报道，周教授昨天10月1日在台北讲演时指出，台湾是个高度民主的地方，是中国的希望与模范，台湾年轻人有人文精神，不是大陆砸钱就可以买得动，在台湾有很多骑自行车的后面坐着美女，显现台湾美女不会抱大款，台湾不像中共满朝文武抱上来，他们中共想拿钱摆平，痴人说梦。具体报道请看下面从台湾联合报的截图，就是他呢，就是这个网信办那头啊。他说，周孝正，中国人民大学社会学系教授，著名学者专家，常被众多媒体请去做嘉宾，对社会热点问题做专家点评。由于其一口京腔，经常在讲演或点评中眉飞色舞，有京片子的风范，其讲话风格、观点偏激，语言粗俗，煽动性、蛊惑性极大，所以在许多热点问题上诋毁国家和中共，甚至辱骂领导人的现象时有发生，在民众中有不小的影响。然而此刻我不是来扒他这些光辉历史的，这些大家上网很容易搜到一大堆，我在7月份也专门写过对他的一篇评论，此微信公众号也发过。今天我想就周孝正现象谈一点看法。何为周孝正现象？简单来说就有两个特征，一是在社会上某一专业或领域有相当的知名度，常被冠以专家学者的体制内的反体制者；二是其观点能引来一部分人的同情、认可甚至呼应。这其中除了周孝正外，目前比较有名的要数这几位：中央党校的教授蔡霞、王长江，北京大学的教授贺卫方，北京大学法学院的教授张千帆，中国社会科学院的专家张曙光，中国人民大学的教授张明，北京海淀区教师进修学院的高级教师袁腾飞，就这就刚才我给大家放的就是袁腾飞。至于得到体制内青睐的毛一士等就不在少数。这些人在国家大事或遇到国家利益受到外来侵略，或遇到社会热点问题时，常常站在逆国家之位，言语毫无禁忌，为损害国家利益一方辩护，甚至叫好，接力诋毁自己的国家，一副不引起轰动不罢休的架势。由于他们的语言迎合了部分思想激进或有怨气人士的胃口，因此常常能将社会舆论弄得风生水起。为了把中国现实实行的体制推倒，将对，还有一页，我再给大家念念啊。二，为何周孝正现象有市场？上述几位的言论在网上很容易查到，而且在一定范围内有市场的。其中最有蛊惑性的一种说法是，他们其实是为党、为国家好，敢于大胆直言，甚至于冠以爱的深、爱的真。真实的情况是这样的吗？这里简单挑两位的言论来看看他们究竟是怎样大胆直言的。周孝正此次说台湾是个高度民主的地方，是中国的希望与模范，其潜台词是什么？不就是让大陆接受台湾的体制，让未来的大陆变成今天的台湾吗？让中华人民共和国灭亡而变成中华民国吗？
我们再来看看北京大学教授张千帆的言论，他的一贯反体制言论在此不再多评，我们就挑他在南海争议上的言论来看。当初越南及菲律宾等舆论指出，中国政府表示不参加国际仲裁，但最先提出国际仲裁的正是中国的专家张千帆。我们就应该按照国际法、海洋法来处理问题，包括在双方不能达成一致的时候，应该交给一个有公信力的国际仲裁机构做出最后的判断。而他这段言语是基于其九段线非法，这是为了国家好，这样的人大胆直言造成的后果对国家究竟是爱还是害，难道还需要更多的争论吗？为了把中国现行实行的体制推倒，将中共这艘船弄沉，推行所谓的普世价值，让美国梦寐以求的使中国俯首成为臣成为现实，这是这些人最终的目的。端着体制的碗，享受着体制给予的一切，可是做着反体制的事情，世上只有流氓无赖和白眼狼才能干出这样的事。墙真的倒了，对国家会更好吗？船沉了，人民生活会更幸福吗？写到这里，我耳边不禁想起了当下叙利亚国家已变成战场传来的隆隆枪炮声，眼前似乎再现出苏联四分五裂的场景。在共和国国庆67年的大喜的日子里，写出这样一篇文章实在很扫兴，这一切都是周孝正给添的堵。2016年10月3号，这篇文章曾经在国内的某些报纸登过，我的一老同学给我传过来的，因为我并没有在国内报纸看到过，他们可能看到了，他们给我传过来的。我就今天呢，就借这个机会来介绍介绍袁腾飞。袁腾飞也是这个被这个蓝斌强的这篇文章周孝正给国庆添堵。我给大家说说这事啊，这个文章完全是颠倒是非，混淆黑白，一派胡言啊！他对于我们国家的受到侵犯的俄罗斯，连知道都不知道。这个写文章这个人就是典型的四荒八无加三极。我再重复一遍，什么叫四荒？荒唐、荒诞、荒谬、荒芜。八无：无知、无能、无情、无义、无道、无德、无耻、无赖。三极：极端、极权和极躁。这就是中国的一个毛病，不是中国的毛病，是中国某些干部的毛病。包括这个韩明强，他据说他可能还是个部级干部，但是我对他本人并不了解，我也不认识他啊。但是这次呢，我就借着我们的好校友袁腾飞给大家讲这句话。这就是现在，现在呢，这个俄罗斯的这些头，我们叫普京，这就是一个战犯，他就是一个战争罪的罪犯和反人类罪的一个罪犯，很快他就会得到国际法院刑事审判庭的审判。但是他现在呢，正在动用俄罗斯的武装力量在欺负乌克兰。乌克兰大约是100天死了成千上万人。对于这种基本的事实，有些人居然挺俄，我是特别的气愤。所以刚才袁腾飞讲这话，你们也都知道，164年以前，俄国跟我们签订了一个不平等条约。这个不平等条约，他又开始纪念，而且不平等条约，他也跟你违背。所以俄罗斯这个国家就是世界上最坏的国家，绝对不讲信用，欺负我们国家最厉害的国家头一号就是俄国沙皇，就是苏俄。到现在他又欺负乌克兰去了。我是给大家呢讲讲这事儿啊，因为现在呢我们在这准备开一个会，就是关于库页岛的会。库页岛是我们中国第一大岛，有几个非常错误的基本概念，比如说台独没有这事儿，台湾
3.6万平方公里。哎，人家现在呢是中华民国成立了110年了，哎，中华民国在丢了大陆，他上台湾了，对，所以说台湾独立没有这事儿，谁独立？大陆独立，我们叫陆独，陆独谁开始了？近代开始了，就是毛泽东，他在1931年，他在我们的江西省瑞金成立中华苏维埃共和国，你们听这名字。你在中国可以改朝换代，你也可以成立一个红色中国，或者你成立一个大毛国，但是你怎么能成立中华苏维埃共和国呢？苏维埃是什么话？就是苏联。到了1931年，他带着搞分裂，哎，到了1949年，他在俄国的支持之下，他就在北京成立了中华人民共和国。我一再讲，中华人民共和国从名字来讲跟中华民国完全一样，只不过人家那是4个字，我们这7个字，对吧？到现在，特别是现在的头习近平国家主席，他居然说什么，他说他跟俄罗斯边界没有问题了。我就说你没有，我没有，我没有，我们炎黄儿女华夏子孙我们有。今天为什么我放一下袁腾飞，他是教历史的一个非常的知名的教授，非常有正义感，所以我播这个让大家伙再想一想。反复的我要讲，比如说你重复什么，这就不是重复的问题，是这是一个基本事实的问题，这是我们中国的一个尊严，也就是说我们现在的这个炎黄儿女华夏子孙受到现在俄罗斯总统普京的挑衅，你想在164年的这个当下，他居然隆重的来纪念他怎么欺负中国人，而中国的政府完全就荒唐，他们就不发声明，他们也不表态，我就说他们不表态，我们表态，对对，因为我们是负责任的一个公民或者说一个人，待会儿呢，我再请周航呢给念念这两天做的这些节目的留言，因为我愿意跟网友互动。我现在正在干的什么事儿？一件事儿，筹备库页岛会，这个会也可以叫研讨会，哎，也可以叫开发委员会，就是一定我们要在库页岛宣誓，我们的华夏儿女炎黄子孙对库页岛是有主权的。这件事儿我们要说，说就是声，声音的声，简单说我们要表达，就相当于日本，他一直说他的北方四岛是他的，哎，当然有一度，哎，这个苏联、俄罗斯说这4个岛给你俩，我们要俩，日本人不干，这4个岛都是日本的，他就从二战以后被苏联后来变成俄罗斯非法侵占之后，一直到现在还这样呢。但日本人呢就一直的说这种精神我们要学习，哎，有韧性，到现在是不是武装的打呢？没有，没有打，没有武装打，但是一直在说，包括我们的香港的人、台湾的人，前一段时间登陆钓鱼岛，钓鱼岛是哪儿呢？是在太平洋上一个不到1平方公里的一个小岛，哎，但是那个主权也是我们的。那个，但是这我们注意啊，不是共产党，也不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是民国，中华民国。哎，他们就登岛，登岛呢跟日本发生了一些冲突，但是他是坚韧不拔，百折不挠。我们也仿照了他们这些人，哎，在适当的时候登陆库页岛。你想，第一大岛啊，我们也得不懈的来说这事儿。让大家，让我们中国人别忘了，让世界人民也明白我们的诉求和我们的表达，哎，跟全世界的主流文明现在的代表，那当然就是欧盟，当然就是北约，所以他们就说北约东扩，我就说这都是一个非常荒唐的概念，明明是俄罗斯南扩，哎，明明是俄罗斯正在侵略乌克兰，那么乌克兰为什么不可以东扩，所谓这个北约为什么不可以东扩？北约东扩是谁的要求？当然是受
俄罗斯侵略这些国家的一个共同要求。而且我说北约东扩不光东扩到将来乌克兰，东扩到俄罗斯，东扩到朝鲜半岛。因为北约你说它是北约，实际上它是一个文明国家的一个武装集团。因为我们的诉求就是有，我们要建立一个高度文明的高度民主的我们的一个社会主义国家。那么北约或者是西方文明就是高度，我们最多最多是中度或者低度。所以北约东扩没有这个问题，北约东扩就是人类的文明要战胜的野蛮，现在的话就是要战胜普京俄罗斯的侵略乌克兰的这个侵略战争，就相当于我们中国的抗日战争。因为日本的法西斯，日本的军国主义，它侵略我们，现在呢俄罗斯又侵略人家乌克兰，乌克兰对于乌克兰我们就叫抗俄战争或者叫卫国战争，我们是坚决支持乌克兰。在这一点问题上没有什么可这个争议的，基本事实非常的明确。什么最好国家乌克兰？周老师说胡话了。最愚蠢的国家乌克兰，他主动放弃核武器，不放弃核武器俄罗斯敢打他吗？本来苏联最好的工业基地也在乌克兰，是他自己做的。这句话我觉得就是就叫颠是非，黑白不变，颠倒是非。人家乌克兰是作为一个主权国家，他主动放弃了，我们叫弃核。但是呢他作为前苏联的一个加盟共和国，它有大概有上千个核弹头，还有运载工具，人家放弃了。而我们国家呢，自打有了核武器之后，中国政府它的庄严声明就是我们绝不首先动用核武器，我们绝不对无核国家和无核地区动用核武器。而且中国政府的一贯立场就是完全的全面的彻底的销毁了一切的核武器。人家乌克兰在现在有核国家大约是八九个，第一个人家弃核了，怎么不文明？我就问你，如果乌克兰有核武器，他就能跟俄罗斯打吗？对，他当时有上千个，俄罗斯最多是上万个。所以对这种是非的问题，我就认为这位网友吧，根本就是是非不清。我就问你，有核武器咱们就打，打完了什么结果？第三世界大战，我们叫热核大战。你们可以看看有关的这些介绍，什么后果。星链计划来中国的可能性很小，因为星链是挑战中共的防火墙，中共会不计一切代价禁止，包括禁止销售马斯克的手机。当然中共他的一些反动分子他要诋毁这事儿，但是他诋毁不了，就相当于41年以前毛泽东一死，毛泽东最信任的中央军委常务副主席叶剑英元帅和华国锋总理，包括他的一个834部队的司令汪东兴，当然后来也是副主席，国家副主席啊，汪东兴副主席，人就把四人帮给抓了。你光说中共什么事都能干吗？对对，他的，而且中共在内斗，你不是像毛泽东那权威比习近平要大要高，他不就死了吗？不到一个月，你想1976年9月9号毛泽东逝世，到了1976年的10月6号就发生了淮阴堂政变。你不要然后把这个反动政府看得这么强大，反正我总有垮台的一天，对不对？他们捣乱，我们记得有一句哲人说的话：捣乱失败，再捣乱，再失败，直至灭亡。对对，你现在你侵犯了我们全国的公民或者叫人的知情权、参与权、表达权、监督权。简单说，你有眼睛我不让你看，你有耳朵我不让你听，你有嘴我不让你表达，这叫反动政府的反动行为。他能藏了吗？你说现在的他可以不让这个马斯克的星链，就是6G 无线互联网在中国大陆接通，他做到吗？你想改革开放，开放改革这是一个趋势，他想封闭他封得了吗？你想毛泽东封了，封到从1949年封到76年，他死了不到一个月，
就把他的那班底，就把他那个那个所谓四人帮不就打倒了吗？打倒了中国不就敢就搞了一个叫开放改革，改革开放，对不对？现在他有人想走回头路，或者想走反动的路，他想再封闭，他封闭得了吗？人家马克思要放卫星是42000颗，现在已经放了大概2000-3000颗了。他要想禁止这个6G 无线互联网，他把卫星砸了，他做得到吗？他把我们中国现在有10亿台智能手机，他给他没收，他做得到吗？不要把反动政府看得这么强大，反动政府用这个一个老话，一切反动派都是纸老虎，是吧？他吓唬你，你们就被吓唬到了。是吧？他是纸老虎，他可以吓唬你，但是一切反动派都是纸老虎，他想封人类文明的这个脚步，封不了。周老师怎么看朱镕基他的国企职工下岗和大量失业的政策，算不算一种清零的思维？朱镕基首先是一个正面人物，是个好人。哎，他在人民大会堂给我们做过报告，他在中央党校也给我们做过报告。所以我们当时面对面的听了他做报告不止一次，我的感觉就是朱镕基首先是一个好人，而且呢他当过5年的总理，总理他搞的这些这改革的一些办法可能有争议，我们叫人无完人，金无足赤，所以他肯定有缺点，他也犯过错误，总来讲他是一好人，而且他是一个正面的人物。哎，朱镕基呢现在据说也快90多岁了，还有传他一个讲话，他反对终身制，他反对这个清零，清零就是一种极端的行为嘛。所以我对朱镕基的看法总来讲是好的。求教如何移民呢？境外汇款每年5万美元的限制如何突破？这个5万美金呢是前些年中国政府的一个政策，我用过，不是我用过，谁都用过。现在执行到什么程度，我也不知道。哎，但是我相信，开放、改革开放的这个趋势，他们制止不了。一个国家个别官员少数官员贪污，那是个人问题；但大多数官员贪污，甚至无官不贪，那就是这个体制有严重问题。改革应该先从体制改起。对，你说的对，这叫体制改革，这就是温家宝总理曾经在中外记者招待会上有一句话，就是说经济体制改革的成果有可能得而复失，所以就必须的积极的稳妥的推动政治改革。什么叫政治改革？就是改革党和国家的领导制度，就是把这一党专政这种制度改成自由民主。哎，所以说这个呢，你说这话我觉得很对，就是中国的这个贪官污吏就是个体制问题，就是政治体制改革的问题。但政治体制改革现在已经停止而且倒退，为什么呢？前几年我听说国家主席党的总书记习近平讲，他叫该改的我们都改了，不该改的我们坚决不改。他说的不该改的就是党和国家领导制度，就是中国的政治体制改革，在他嘴里话叫不该改，他说不该改我们坚决不改。所以我就认为习近平就是个反动派，他得下台。周老师说的太好了，有一群人就是犯了错误不承认，闻过是非，为更大的错误积攒能量。对，这就是中国的一些国民的劣根性，或者叫人性中的恶，就是死不承认。所以为什么我刚才引那句话吗？叫捣乱失败再捣乱，直至再失败直至灭亡。他们要带着花岗岩的脑袋见上帝，他们绝对不会反省，也不会忏悔，也不会自我批评。这种人就要严厉的批判他们。首先，核讹诈是无耻的，但谁嘴上说不怕那是吹牛。美国及北约 到处找借口发战争财，这次怎么不敢派兵入乌克兰呢？不是，这件事得这么讲，我们也准备举行一个专题的讨论会，专门讨论核讹诈。核讹诈，第一个，你的生命观，我们称之为价值观、人生观，世界观。中国有一句话，我们从小学到中学，老师都说过，介绍一个叫《正气歌》：“人生自古谁无死，留取丹心照汗青。”
而且小时候老北不是我们的老师讲，就叫舍生取义，杀身成仁。我到美国住了有4年半，在我们这佛印加德的首府里士满，哎，那有一个石头做的一个碑，上面写一句话叫不自由勿宁死。所以你要看看世界主流文明对于生死的认识是差不多的，就是你拿核战吓我们，等于说你拿死吓我们。中国有句话，民不畏死，奈何以死惧之，叫威武不能屈，富贵不能淫，贫贱不能移，是吧？所以说你说现在俄罗斯普京公然的核战，你以前你以为就没有吗？对对，怎么样到的人类到现在，特别二战以后，我们已经活了76年了。所以关于核战的讨论会我们准备开一个，我们把这些核战这言论包括中国，哎，中国当时有一个少将叫朱成虎少将，哎，国防大学防御的院长，哎，他就说过，哎，他说西安以东的城市全部遭到摧毁的准备，他让美国做了准备。他说但是你美国的这个大城市，哎，也得有几十个几百个被我们摧毁。这就是他公然的也搞过核战，哎，这个前苏联也搞过，勃列日涅夫他们就搞过，哎，他们就要把中国的沈阳啊、大连啊什么这些大城市，他们进行先发制人的外科手术的打击，就是核打击。而且他把这个消息呢，通过他们苏联驻美国大使向美国的总统尼克松透露，就是告诉你这不是吓唬你们，真要干。而且他陈兵百万苏联军队到了中俄边界、中蒙边界。但是你注意，当时美国总统叫尼克松，怒气冲冲的否定，告诉你，你如果你的导弹，俄罗斯导弹、苏联导弹从发射顶上起飞，哎，我们美国的反导弹，他下令瞄准了前苏联165个城市，跟他们说，如果你的导弹飞出你的发射井去袭击中国，我们美国的反导弹就要把你全部消灭。哎，这就是尼克松当时的一种表态。用中国的话来讲，就是人必须坚持真理，真理必须旗帜鲜明。你拿核武器，你吓我们，对不对？而且美国有这个实力，这场核战争就没有发生。这就是现在。现在为什么你俄罗斯，你现在拿着这个核炸，他又想吓唬乌克兰或者吓唬现在的世界文明？没门。如果俄罗斯崩溃，中国被美打压，就如你所愿。当然，如果中国像日本一样，你发动这个不义之战，完了，美国的一个将军，五星上将麦克阿瑟将军带领美军把日本全部占领，一共是大概6-7年，一直到现在，日本就变成一个世界上文明的国家。哎，如果美国要能够消灭中国的反动政府，我们当然当然高兴。但这句话呢是错误的，为什么？因为中国是个大国，你中国的，靠着外国的力量把中国的反动政府给消灭是不可能的。所以中国有一句话叫"天行健，君子当自强不息"。所以我就批评他们的一个网站的一句话叫"天灭中共"，我说错，人灭中共。你要想灭中共，他想灭中共，人你不要麻痹人说天灭中共，没有那事儿，对对。所以说这中国的体制得靠着中国人自己进行改革，还有那句话就是积极的、稳妥的进行政治体制的改革。改革什么？改革我们中国这个一党独裁、一党专政这个非常落后野蛮的制度，得靠着中国。怎么办？以后专门讨论如何用一个改良的思路来把中国这个政治文明提高，把中国这个政治制度改革。但是好事，因为中国这个制度有非常邪恶的一面，你不知道吗？你可以去看看去。现在封城清零，这就是走到基本到了极端了。你可以问上海人，他们什么感受？所以我的一个好朋友郑野夫教授，他在前一两年吧就写过一篇文章，叫做希望中共能够和平的淡出
中国在这个政治生活。这句话非常棒，就是和平的淡出，不要不惜代价，不惜代价，谁的代价？对不对？双方的代价，我们管它叫你死我活，或者是两败俱伤，这个我们称之为恶性互动。我们希望是良性的互动，也就是说双赢共赢。这是和平淡出，这是中国的，也是世界的探讨的第一个大问题。你怎么能让这种邪恶的制度慢慢退出去？也就是说怎么改，改什么？改良，而不是改略。这是一个大话题，以后咱们再一集一集的讲。中国大陆的身份，人买地的房能有资格去居住吗？美国的制度我已经了解了，而且我也实践了。美国的土地和房子，你只要按照它的自由市场经济的价位，哎，你给他了这个你的一般等价物，就是货币，你就可以买他的房子和他地，但是你要照章纳税，哎，比如说你得交税，像我这房子，我是在4年半以前来到美国，我买的，我这房子是430个平方米，4500尺，哎，3层楼独立的，哎，还有一个院子，这个院子呢就是0.3个英亩，一个英亩是6.07世亩，就是2亩地，面积就是900多平方米院子。我这房子每年交的税，房地产的税是6000美金，上半年交3000，下半年交3000。所以我通过我自己的实践，我就告诉你，全世界的人都可以在美国的买房买地，但是你要照章纳税。看见评论区又有偏见的声音，之所以在这里不跟贴回复，我知道是故意歪曲事实抹黑周老师的，不止那一个人，也许是有意无意。周老师说的选票问题只是他自己的经历和所见所闻，你可以当故事听。对，我是跟你们大家交流，我们叫言论自由，我们叫做知无不言，言无不尽，言者无罪，闻者足戒，有则改之，无则加勉，包括你骂我，你污蔑我，我愿意听。我们管它叫不同的意见，啊，不同的意见呢，就叫兼听则明，偏听则暗。你批评我，观点不一样，我当然愿意听。我也可以表达，你也可以表达。怎么表达？就在利用互联网。我们现在在这个用这个，或者叫摄像机，或者叫手机。而且我对于学生的那个要求或者说想法，那就是从小老师说的，叫有教无类。周老师，我敢说，即使八一厂录制的那个俄国侵华史能够让大多数中国人看到，绝大多数的中国人也是不会相信是真的，他们会说这不是八一厂拍的，是假的。我对中国人非常悲观。这个八一厂拍这个片子好像有40-50年以前了，好多人都看过，你是无知，因为你年轻，你不知道。至于说很多人认为那是假的，那是你的一种臆断，而且是错误的臆断。那个片子他拍的当然是真的，你说有些人认为他是假的，那就叫睁眼瞎。有没有？有，非常的少。只要你把事实说出来，比如说像石国平老师，像今天的这个袁腾飞老师，人家跟你们讲，人家都是学历史的，教历史的，而且以前也讲过多少次，讲完了就有作用。所以中国的某些反动分子他就不让他们讲，他给他删贴封号，他给他断网，这就证明叫做贼心虚。哎，现在有一个说法，我觉得也很有道理，就是说你发一个消息，如果给你封得很快，很快全网封杀，就证明你这消息发的质量好。从反面来讲，证明这好。请周老师讲讲现在越南的政治制度与大陆有什么区别？对，我认的几个好朋友，他们参与了越南的政治体制改革，哎，那个讲的相当好，有机会我专题的给大家讲。哎，因为我有一个老朋友就参加了越南的政治体制改革，国家级的啊，非常精彩，有好多人好多事儿你们不知道，不知道不要紧，因为我们要讲课就是要传道，就是要传播这个道理，传播道义。形势不容乐观，
胖子已经掀桌子了，发文警告老家伙们不准妄议中央大政方针，北戴河很有可能要把老人帮一网打尽，现在基本只能靠海外的反对力量，重装集结，内外联动，小以理，施以压，动以情，迫使其悬崖勒马，迷途知返，到点下车，回村养老，君臣同乐，享太平，相盛世。这种说法呢，就是一家之言，或者说就是你个人的观点。我认为不可能，他想把所谓的老同志一网打尽，这就是政治的一种博弈或者一种斗争。你想想，毛泽东那时候他也没有把老同志一网打尽呢。比如说他一解放，他就把二把手，这个高岗，他给他说他自杀了，后来又提了一个所谓刘少奇，刘少奇又被他打倒了，他又提拔了一个林彪，林彪突然间就跑了，就死了。后来过不了多久，毛泽东也死了。毛泽东时代的政治斗争非常之激烈，说毛泽东就可以把他的跟他意见不一样的老同志、老干部全给一网打尽吗？那我要问你，习近平他有这本事吗？所以说你这些想法就是非常之荒唐，四荒嘛，荒唐、荒诞、荒谬、荒芜，怎么可能呢？他是个博弈，他是一个，哎，这个魔高一尺，道高一丈，道高一尺，魔高一丈这么一个过程，这过程是长期的，永远不会完。怎么能有一网打尽呢？这都是极端，这就是我说的三极。极权、极端和极道。周老师应该评论一下司马南。司马南老说乌克兰是麻烦制造国，俄罗斯打乌克兰不是侵略，是进入，是正义仁义之举。那个司马南我见过，我们也一块做过几次节目。我的结论就是司马南是个坏人，他还不是个观点的问题，因为观点呢没有什么好坏，观点就是不一样，我们叫包容或者叫宽容。但是司马南这个人我了解，他这本人他就是一个坏人。周老师，您年轻的时候的态度是自信的输出信息而不是要赢，在那些讲座中您引经据典，脱稿，侃侃而谈，多么意气风发，请您不要激动，看您视频的人都是有判断能力的人，谢谢您提供不同角度的观点，但您情绪澎湃的时候我反而有点听不清您要表达的意思。因为现在呢，这个事儿非常的，我非常的生气。比如说乌克兰正在死人，他们在进行一个正义的战争，卫国战争，他们抗俄，相当于我们中国在抗日，对不对？这时候呢，我在讲话某些的时间段可能有点激动，我也请大家理解，因为人都有情绪的，人不能看见那边是死人，这边俄罗斯欺负我们，而且我们中国的某些官员还在这儿助纣为虐，是吧？为虎作伥，我愤怒也是有道理的。当然了，我也可以，把这些情绪调整好。但有些你要注意，人呢，有时候在情绪调整不好，你看见这个所谓的这么缺德的事儿，正在发生的事儿，而且你还看见中国的有些，这个我们的人，比如司马南等。在这颠倒是非，混淆黑白，在这胡说八道，那你说我能不愤怒吗？对不对？周老师的思维方式非常科学合理，作为周老师高中的校友学弟，我无限支持四中的师兄。也谈不到什么什么这个科学合理，因为我讲话我的思维也肯定有毛病，但是所以我们就一直奉行这个子曰五日三省吾身，就是每天应该反省自己三个事儿。周老师在国内说这话几十年了，一直都没有人打压他，恰恰说明中国的言论自由，也更尊重知识分子。如果是在美国，这种造谣诽谤，周老师可以把牢底坐穿。这就是，我觉得有点就是说的不对，因为我在中国。我是四年半以前来的，我在中国教书教到了71岁，我在人民大学教书也好几十年了。你说这对，确实没有受到打压，而且中央电视台、北京电视台、什么凤凰电视台，还有各种党校都请我讲，我没有受过一点的人家说你讲的不对或者不让你讲，没有过。包括喝茶，没有，从来没有被喝过茶。有人说大陆的很宽容，有宽容一面，尤其是四人帮一倒，
中国宣布改革开放，哎，这41年确实不错，但是从2012年，哎，习近平出任中国共产党总书记，就开始江河日下，哎，开始开倒车，哎，所以关于舆论的这个环境就越来越紧。哎，但是呢，我是在4年半以前我就来到美国，来到美国有两个原因，一个原因，哎，躲这个政治环境，就是舆论的环境，因为我原来在人民大学讲课，没有任何人说你应该讲什么，不应该讲什么，就是言论自由。哎，到后来不行了。现在如果我在人民大学再讲课，他肯定第一他不让我讲，第二他肯定有监控，哎，他会有一些狗特务，他在教室里头安插监视器。我们那时候没有这事儿，哎，这就是为什么有的时候我说话就比较激动，就是他倒退呢，他在开倒车呢。俄国解体后，中国是否要主张《安徽条约》之前的领土要求呢？是通过协商达成，还是准备军事占领后签下城下之盟呢？这个问题就是我们要开会讨论的问题。哎，我的一个想法就是仿照着《南极公约》，就是仿照着美国人登月宣布这些领土不是地球上某一个国家的，是人类的。我就想，如果把这个300多万平方公里的俄罗斯侵占我们的领土，如果我们恢复了主权，那主权是谁？那主权绝对不是共产党，他没有资格，对对，他们是勾结境外敌对势力，损害我们中国的利益。但是呢，我们可以成立新版联合国，或者叫地球村，因为我的一个老同学，人就研究中国土改的事儿，他就跟我说过一个事儿，他说以前呢，中国的土地不是像共产党说的，说有些土地是地主的，有些土地是富农的。他尤其南方的土地，好多土地都是公产，都是这个同姓的，他们这个族群，他们自己的，他们大伙儿的。我就想借着这个事儿，不是说什么你打土豪分田地，打土豪就是共匪干的事儿，完全没这事儿。对对，现在那土地都哪儿去了？你想想。所以这个事儿要是恢复它的实事求是，哎，就是祖产公产。那么我们地球村现在是70多亿人，如果我们这些地，比如说俄罗斯占领我们这些地300多万平方公里，我的个人的一个意见，我也没想好，我也没想全，可以变成地球村的公产。哎，地球上的人70多亿，你按照规矩你都可以利用它，比如说你可以租它，哎，租它呢你可以有租金，有契约。周老师说的有两个技术性的问题，都是关于马斯克的。第一，星链并不只是只要手机就可以。俄乌战争刚开始，马斯克就应泽伦斯基的要求提供星链设备了。星链和普通无线网络一样，也需要地面接收器，在乌克兰提供的就是接收器，不过星链接收器比传统的更小而已。第二，马斯克的房子50900手续之类都办好，可是当代社会最重要的供水、供电、生活污水排泄物排放都必须依赖市政的整体规划。我承认有人喜欢离群所居，但对普通人这些依旧是必须考虑的问题。对，你提的对，这些具体的技术问题我们也讨论过，比如说他得有地下管道，但是人家那房子是第5代厕所，举个例子，飞机上的厕所，哎，它是没有水的，它用电力带着风，它把那个你的排泄物给你风干，变成一个固态的东西，搁在塑料袋，完了呢，到了田地搞成循环经济。所以你那传统的观点说得有管道，它可能不要，包括那个电，它也是太阳能。我在半年以前我去过阿米什族人的定居点，哎，他们就是你们点电灯，人家点油灯，现在他把那油灯改成太阳能的灯，每家一个，哎，家里那个太阳能有个灯泡，我们晚上去了，天黑了，哎，非常亮，哎，我说你们这灯怎么比我们的电灯还亮啊？哎，他说你看我们的外头，他的院子里头有一个采集太阳能的一个杆子，杆子上面有一个板儿，那就是他在白天的时候他采集太阳能，他到晚上。阿美十座人的每间房里的都有太阳能的灯，而且非常亮，哎，所以这种技术的进步你们要考虑到这头，
哎，你比如说现在有地面站，我就考虑到这问题了。在有无线手机的时候，我们叫大哥大。哎，大哥大什么意思？就是体积比较大，往上一搁，还得拽出一个天线。大哥大的那个所谓的体积越来越小，越来越小。我们现在叫手机，而且手机已经没有天线了。为什么？天线在里头呢？所以你要不要怀疑人家马斯克的这个创造力？哎，他现在是有地面站，但是以后就可能加大功率。哎，他那42000个卫星就有可能加大功率。那么你现在的手机，就现在的手机，改成一个更加先进的版本，比如说星链手机，你就完全在地球上的任何一个地方，你就掏出手机，你就可以跟他那无线互联网就连上。你们所担心的还得有个地面站，通过技术的进步，很快就可以解决这问题。就我，因为你们年轻，因为我在几十年以前中国刚才有大哥大的时候，你都知道那大哥大很沉的，而且很大，还得穿，还得转，弄一天线，很快就没有了。好，现在先跟大家对话到这个地儿。关于技术进步，咱们不用讨论，因为咱也不是搞技术的。但是我充分的相信马斯克，他是一个科技奇才。哎，原来他没有星链的时候，一般人都持怀疑态度，但人家现在就是，把这事搞成了。特别是你刚才说的乌克兰的一个副总理给马斯克打一电话，说你能不能帮助我们？马斯11个小时就回电话，就把现在星链6G 能用的给他了。所以这次乌克兰打的这个战争可以说是升级了。为什么呢？他的这个无线通讯系统远远超过了现在俄罗斯，和俄罗斯想到的他都没想到。因为马斯这是最先进的一个技术，而且在与时俱进。好，谢谢大家。